除了论文跟研究报告之外呢，现在哈、哦、这个我觉得国民党很喜欢打抄袭，但是常常都会不小心打到自己哈、哦。郑运鹏前几天公布了他的竞选主视觉哈、哦，然后呢就被这个村长啊、哦，这个桃园市的国民党籍的市议员嘛哈、哦，他说87项类抄袭硬扯上类原创啊、哦，詹枪这个参选人谢克阳先讲说这个跟日剧叫做量产型离子啊、哦。的模型很类似，这个是郑运鹏的这个竞选主视觉，这个是量产型离子。然后呢，这个詹江村长哈、哦，詹江村29号在脸书 po 文说，一般模型这个玩具玩家当然可以这么做啊、哦，在家摆设，但是拿来做竞选举宣传就涉及这个违反版权的问题。所以，哎，曾浩，你觉得这个有抄袭吗？我觉得应该是这样讲，我觉得国民党真的很爱乱打，尤其是谢克阳跟詹江村哦，谢克阳前一阵子打说。民进党在那边提名一个黄崇祯，说他父亲怎样怎样。嗯，那你如果要用父亲来做标准，你应该先叫许淑华退选啊。不是嘛？我觉得有些事情是，就是爸爸是爸爸，儿子是儿子。对，你硬要这样扯的话，那大家用同个标准，我觉得那叫许淑华退选嘛。那民进党了不起少个市议员，你国民党少一个台南县县长，看谁损失比较大。所以我觉得包含谢克阳，包含詹江村。真的很爱乱讲话，为什么呢？因为他们现在打这个郑运鹏、啊、抄袭，什么意思？我很公道讲，他说郑运鹏这个，这是他的主视觉，这个小时候玩过就是模型啊，就是有没有模型的零件，我们不是会把它剪下来吗？对，把它剪下来呢，然后就变成是我们可以兜上去，这是模型，其实非常符合郑运鹏的风格。郑运鹏就是喜欢玩模型嘛，对不对？喜欢玩钢弹什么的。他说呢，他抄袭这个日剧。量产型的这个女子的这个日剧，这是日剧，它的这个风格也是这种模型风，嗯、对不对、嗯？看起来叫做抄袭，对不对？嗯、可是我跟大家讲，风格是风格，抄袭是抄袭，什么意思呢？这种模型的风格有设计师特别在网络上找，哦，这么多、啊，几百上千，这不是一个什么什么原创或什么，嗯、就是你看嘛，这是 Newsweek， 这是一个杂志的封面，对不对？然后这看起来像是一个活动的，然后这是公园的玩具的，对不对？然后呢，这个是类似于这个一个这个是什么类似那个第三 D 展的东西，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非常非常多，这叫做一个风格。你搞清楚哦，风格相同不代表抄袭哦。那不然我会说反骨抄马奈抄莫奈哦，因为他们都印象派哦。我会讲郑板桥抄吴道子哦，因为他们都画竹子哦，风格一样不等于抄袭，懂我意思吗？就是我们大家唱，比如唱歌，有的是 R&B 风、嗯，对不对？你不会说什么什么林俊杰抄周杰伦，没有，它就是一个风格。所以我觉得第一件事要搞清楚，对他们都是类似这个叫模型风的这个设计概念。可是是不是叫抄袭？不是嘛？郑运鹏有郑运鹏的概念啊，他谈的是桃园大进化，他是配合他的人设，对不对？所以才做这样的东西嘛。所以我第一件事情哦，像谢克阳跟詹江村之流。要抄袭趁一样的一定的声量，我也尊重。可问题是，张江村是全世界最没有资格讲要抄袭的哦，因为张江村所有的文宣，哎、欸，有够不要脸，他抄袭他贝克汉的，这张江村这贝克汉，他把头换掉了，他把头换掉换成自己的头，而且修的完全不像他，说变成他的法律咨询服务，凭什么啊？然后他这个不知道是抄谁的，你看，然后就抄成这个做公投，然后呢他抄这个有没有？全部是抄帅哥，他不帅还不抄哎、欸，那你凭什么？你詹江村这件事情哦，我认为不只涉及抄袭，还涉及到毁谤、哦、我觉得贝克汉应该要来告詹江村，你怎么可以？就是你懂我意思吗？就是我都觉得说，在选举的过程中检验是很正常，你不检验不叫选举，你也不认真。嗯哼。可检验的过程中，一要符合基本事实认定。嗯。二，你不要每次回力标就打脸自己嘛。嗯哼。詹江村的每一张文宣，10张8张是去抄袭 GQ 封面，嗯、他特别挑帅哥、嗯，然后他除了衣服都不换哦、嗯，就只把自己头换掉。这跟小玉那个换脸的有什么不一样？也是很让人家伤眼睛啊，辣眼睛、啊。所以我觉得这些人都要去告詹江村。另外，国民党过去也有抄袭嘛，对不对、嗯？一点都不幽默。国民党海子，这2020年选举嘛，对不对？等一个人的咖啡，他们抄等一个人的道歉。抄聂永真的。对啊，抄聂永真的，请问这不是抄袭吗？哎、欸，连文字这种诉求都一样哦。嗯、你要搞清楚，聂永真一般玩的都不是玩图案的，他是玩字体的。对。蔡英文的点亮台湾没有版权，可你看他连字体都一样、欸，对不对？然后呢，这个更恶劣，这个呢是一个设计师哦。在这个
2000年的时候，看到蔡赖佩的时候，他帮他弄个2020，对，希望做这，结果国民党的台南市党部把他去改图，改成二号，让大家以为蔡英文是二号。对，其实那一年蔡英文是三号。对，然后蔡英文是韩，那二号是韩国瑜。对，这是更这低级的抄袭。嗯哼。可是我想请问，回过头来谈郑运鹏，谁不知道郑运鹏喜欢模型？对，而且郑运鹏这次选举就主打模型。我前昨天才看他特别去那个转弹店去转弹，扭弹店去转扭弹，对不对？然后去开箱这个所谓的模型。郑运鹏风格是很确定的，他这个风格不是穿凿附会的，就像詹江村硬把自己穿凿附会到 GQ 上面是不对的风格。他第一个风格是符合郑运鹏的。第二个，这个风格并不是一个特殊的风格，是你们少见多怪，是你谢克洋跟詹江村少见多怪，是你们不知道这在日本是一个非常流，就是这是一个流派型的抄袭 的风格，然后硬讲人家是抄袭，所以我觉得啊，很多事情可以你可以去侮辱别人，或者你可以污蔑别人，跟没关系，我们说清楚讲明白，大家就知道谁是谁非。好，那詹江村他是奉告主视觉设计师，他是直接挑明这个设计师哦。好，设计师叫吴成辉哈、哦，那吴成辉现在就在我们现场跟我们连线了。吴先生你好。哎、欸，你好，你好。好，主持人你好。这个詹江村说你抄袭了哈、哦，那刚刚正好有解释说这是风格的，那你当时为什么会想到说你本身也是一个模型的爱好者吗？对，你看后面这些都是，对，看得出来，对，哦，所以你因为你自己是模型爱好者，所以你知道郑运鹏也是模型爱好者，所以你就想到把这两个做结合，是当时设计的发想是这样子吗？因为我自己是桃园杨梅人，然后刚好接到这个设计案的时候，我就觉得很有趣，加上他跟我郑运鹏委员跟我有很大的关联性，就是喜欢模型，跟你可以看他的脸书大头贴有各种的形象。那其实我觉得我们这次不想要刻，因为他们把它打成很像是说我们把它刻意营造成郑运鹏委员是有一个喜欢动漫、喜欢模型的这个形象，但我们不是，我们只是把它的特色放大，然后再把它跟视觉做结合。那其实他说的这些支架，像我其实手边很多，他这些东西其实就是一些就是这种模型分件的东西。那就是他其实在很多艺术创作或是商业上或视觉上都有，像是刚刚正浩兄讲的这些东西一样，就是他做了很多补充。那其实我觉得假设今天有个，我想举个例好了，就像是今天有个客户就是想叫我设计个 logo， 他的特色是他屁股有个胎记，那今天如果有个胎记，然后把它画出来了，设计成 logo， 然后这个客户使用在他的名片上，那这样子詹江村是不是要告他抄袭？我觉得这样子很不合理、啊。你的比喻蛮贴切的，很简单的。就是我觉得，因为现在政治在网络上的流量，因为在这个期间，大家脸书啊或者各种社群媒体都非常的大，那我觉得他们有声量的人不能用这种方式去误导民众，这样的话其实一方面对我们设计产业甚至对台湾的所有文化产业设计产业都很不好，而且这样其实说真的，这样整体来说对未来市场，就是你想要有台湾的那种软实力，可是你又想要去破坏它，我就不懂他们的逻辑在哪，所以我就看了这个就是看不下去，所以我才去跟他吵这个。那你当时从接到 case 到完成设计大概花了多久的时间？其实因为他被就是征召出来之后，其实说真的只有大概花一两天的时间把这个设计赶出来，所以其实非常的赶，就是在一般做视觉上来说，其实这个时间非常的紧绷。你原本就认识郑运鹏吗？我其实不认识，但是只有追踪他的脸书，就因为他同样喜欢模型，所以我就觉得很有趣，这个很强，而且台湾没有找到，应该说没有更适合他的这个框架，就是适合这个视觉的人。因为其实今天就是这个设计只是在台湾的竞选主视觉里面没有被应用到，但不代表说这是抄袭，就是刚才正浩兄讲的那些东西，其实就是他在各种形式当中都呈现过的，只是他们不懂又装懂，就让人蛮头痛的。所以你跑到詹江村的脸书去呛他，你最后还讲到他说啊，难道这个张善政 logo 设计师他本人？他詹江村意思就是说，他笑郑运鹏说：“哎，你不过是花钱请设计师。”所以我看你很生气，说：“啊，难道设计师要做志工吗？”因为我觉得，应该说，在座各位如果有请设计，或者是花钱请设计师，这不是天经地义的吗？就跟你去吃东西，你要花钱
然后而且我不认为说任何政治人物自己设计这件事情是很合理的，他做好他该做的事情，然后把像我觉得我举个例，像他之前他们幕僚跟我讲说，他们专业朋友员，他们连网络上的素材那些，他都叫他们去买，就 maybe 字体啊，甚至素材，他们都叫他用正版的，而不是就是去买，就是他有一些网络素材，不像是有些指控我抄袭的人，结果他自己的小太阳是用网上图库，然后还然后打我说我们抄袭，我觉得这些人不知道，就是很双标，然后偷换概念。嗯哼，好，吴先生，最后一个问题请教你啊，以后如果有机会，你还会不会接政治人物候选的这个主视觉的设计？你会惊到不？哇，这超难回答的，我觉得应该要聊聊啦，因为突然这样，但是我觉得我做的事情问心无愧的话，我就觉得我就不怕他做任何的指控，虽然说会很麻烦。好，非常谢谢吴成辉先生跟我们连线，谢谢你，拜拜，谢谢，拜拜，拜拜，嗯，拜拜。好，刚刚他最后讲到这个问心无愧，好，问心无愧。好，那我们这个就请教嘉良，因为嘉良桃园的市议员，你最清楚嘛，哈。不晓得张善政做这个指控有没有问心无愧，哈。因为张善政，他前几天，这是8月26号的新闻，他指控说，他提出他一个叫守护皮塘的这个政策，因为我们知道桃园的皮塘很多，非常多，哈。内容提到桃园皮塘面积呢，在2015到2019，这就是郑文灿在当市长的那个期间嘛，哈，缩减超过200万平方公尺，相当于334个足球场，这很多334个足球场非常多然后呢，这个桃园市长郑文灿就说，哈，他说张汉正，你这是一个云林高中生的报告，你是抄高中生的作业，而且对桃园的皮塘转型这政策不了解，活在另外一个世界，只想唱衰桃园，抹黑桃园。所以嘉良，我无法理解就是说张善政要提出他关于皮塘的政策，那你是不是最基本的桃园以前有多少，现在有多少，我将来要怎么做，这不是最基本要搞清楚的吗？所以我看他做这样的指控也就不奇怪，他农委会的研究报告可以到处抄抄抄，他当一个计划主持人，然后都完全没有发现，完全没有研究吗？还是完全不知道？还是其实你知情，你只是不想管？我就是草率。我觉得他讲过诚信比学问还重要，那羞耻心呢？当你在这个说人家抹黑的时候，你的羞耻心在哪里？像这个胡乱指控，你的羞耻心又在哪里？他说这个资料是从内政部找的，内政部哪里找的他也没讲清楚。郑文灿，我记得有一场活动张善政有出席，刚好郑文灿市长也有出席，郑市长直接在台上说，张善政院长你错了，你引用的资料是云林某高中生所他们做的研究报告，是高中生练习做的报告，练习做的报告即便结论错了，内容错了，但没有关系，高中生嘛，这是他练习做报告，没有追究。但你作为一个前行政院院长，桃园市市长候选人，你拿这个来质疑桃园市政府的批塘政策，你难道都不需要再做研究，再做确认，再三的确认，确定没有错才来质疑吗？你质疑错了也没有道歉。郑文灿市长就在他面前说他错了，我看他现场也是笑一笑，也没有道歉。请问张善政院长，你的羞耻心在哪里？而且我讲真的，我只要看到国民党讲皮塘，哇，我就皮皮抓。桃园点池曾经是哪个时代？国民党吴志扬县长的时代啊，他的副县长李朝之买了多少坪的皮塘土地？1坪3万块，买了15,246坪的土地。当时，那个大家讲什么？点池成金啊！国民党点的那个池塘，只要这个池塘一变更，哇，那就是那个跟张善政院长一掷千金一样，对，6月报告拿1700多万，他一个池塘，这样买了池塘买了1亿多之后。预估涨了3倍到5倍，哇！这个事情连到那个郑文灿市长上任之后，2013的事情到2015都还有议员在咨询这个你国民党这些炒地炒池塘集团，还不是炒地哦，炒池塘集团到底赚了多少？这在议会里面都还有记录。所以我听到国民党候选人只要一讲到皮塘，桃园都皮皮抓，因为在桃园把皮塘变农地，农地变建地，透过湿地重化，把用皮塘来这个炒地皮的，就是国民党集团啊。郑文灿市长2014上任就宣布，航空城范围内所有皮塘都不征收。所以这个炒地皮集团马上就这个愿望落空，就张善政，国民党的桃园市长候选人才刚提名，
前面的这个政策，什么青年政策抄青年局啊，这个皮糖政策抄个高中生的报告还抄错、嗯，但是讲到皮糖政策，难怪郑文鹏说、啊，这个炒地皮集团又回来了、嗯哼。因为为什么你一回来，国民党就这么爱碰皮糖呢？看到皮糖就那么高兴呢？台湾的皮糖减少最多的就是国民党的执政时代啊、嗯。所以我觉得哈、哦，张善政院长，你不仅抄错，而且、哦、我觉得你的羞耻心有问题。嗯，当你胡乱指控的时候，连个道歉都没有，我觉得这对桃园市政府郑文灿市长其实非常的不公平。张善政他引用错误资料之后被指正哈、哦，他怎么为自己辩护呢？他说哈、哦。我们引用的报告是研究者呕心沥血之作我真的接不下去我听他讲这句话 我真的瞬时很少有人让我接不下话的我觉得这个我张善政我被你打败了苏菲你要补充他证实了一件事情他的这个政策真的是去抄别人的对不对所以人家呕心沥血的政的报告被张善政抄了然后张善政拿出来去质询去监督去挑战这个郑文灿、嗯，结果这被郑文灿打脸啊！说你这个政策你给人家抄，而且你抄的是这个云林的高中生，那你还不出来道歉？嗯、我觉得这很简单啊，因为郑文灿把人事实地物，你抄谁、抄错、抄了什么内容，全部都告诉你了。嗯、你张善政有没有出来道歉、嗯？你政策也抄，你研究报告也抄，赚了6000多万。那你现在靠政策，你想要当上桃园市的市长，继续变、继续抄吗？我觉得这个桃园人没那么笨吧。嗯、所以难怪今天啊这个 Google Trend 啊，张善政居然20000笔的。Google 哎、欸，20000笔哎、欸，到现在而已哦、喔，就已经20000笔，代表这一件事情，大家其实非常质疑张善，而且张善政过去给人家感觉是什么？他是学者，康乃尔博士哎、欸，是老师呢、欸，这个老师带头抄袭，还赚了6000多万，超高中生，然后现在连政策都抄。云林高中，这真的是让人家傻眼。而且他抄的幅度很广，对，从中学到英文的英翻中，他自己因为是土木系的教授，所以感觉上他一向走一路走来的形象就是一个学者，啊嗯、然后是一个、嗯、哇，很讲诚信，水准很高这样子的人。结果没有想到，其实你抄袭在先，然后呢不认账在后，然后还要栽赃别人，后你抹黑。所以你刚刚主持人这个停了1-2秒钟没有声音，我觉得就是证实了张善政有一招是成功的。只要我不尴尬，那尴尬的就是你。真的，我好尴尬、哦、好，我们来看一下桃园哈、哦，郑宝清哈、哦，这其实。这个民调的数字，我们之前有听说了哈、哦，这个我请教一下时期了哈、哦。来，我有数字。哎，文灿昨天在政治道，在三立政治道第一次透露哈、哦，因为当时，党内虽然没有做正式的初选民调，但是因为你要征召嘛，总是要个依据嘛。郑文灿讲哈、哦，他说，党内首长提名都要做对比式民调，当初前新竹市长林智坚民调最高，桃园市长参选人郑运鹏又比郑宝清。高大概10个百分点，两轮的民调结果都有跟郑宝清说，所以郑宝清一直在抱怨说啊，你们都黑箱作业。显然，如果照郑文灿说法，郑宝清说的并不是事实喽。十七，没错，昨天我也在其他的节目上面有讲、嗯，就说郑宝清其实是师出无名啊，因为呢他的提名对比式民调，我就讲一下，嗯，这个郑运鹏跟这个张善政有差了3%。29比32，可是你郑宝清跟张善政是21比32，哎，差了11%。对啊，你差了11%，就是10点多11%这样子的数字啦、嗯，因为它是21点多嘛。嗯哼。那在这种状况底下，你明知道这样的数字，可是你却还是不肯接受，我觉得那个就真的没道理。而且这个内部的民调是党主席以及桃园的郑文灿。拿到你面前，跟约了你，拿给你看。事实上，这个民调也拿给了当初想要参选的黄世卓，然后也去拜访了黄世卓。嗯，所以其实党内的沟通，以及拿出那个民调证据来说啊，因为做了民调是这样子的结果，那是不是我们大家就支持那个民调高的那个人？那黄世卓也 OK。这件事情因为有科学的验证啊，我就输人家怎么办？那可是就摆在你郑宝清面前的时候，郑宝清就不愿意接受，他仍然坚持说他做的民调，
他才是第一名啊。可是你不能说党中央选对会要征召，然后叫单一候选人去做民调啊。因为那个就是征召制度。对啊。那征召用什么方式征召？就是党自己会去做这个内部的民调嘛。那事实上，在提名了这个郑运鹏之后，其实郑宝清还是很不高兴啊，他就要求说，那再做一次民调。对，他就是有一种对我要争到底这样子的决心、啊、要做到他赢为止就对了。好，那党中央就怎么讲呢？党中央说好，那就再做一次。所以在林智坚退选之后提了郑运鹏嘛，那个时间点做了一次，后来提了郑运鹏之后的一个礼拜又做了一次。结果看得出来郑运鹏的民调是立刻往上涨3%，跟张善政呈现一个打平的状况。那这个就是一翻两瞪眼啊，就是科学的验证数据就是这样啊。那所以郑宝清如果仍然坚持说他这个叫做密室，这个叫做不公开，很黑箱，我觉得这个太难说服别人了。好，那现在郑宝清看起来他的这个参选的意志仍然是坚强的，因为一直到今天他都还在抨击说，哎、欸，民进党这个是黑箱这样子的方式齁。好，那所以他会影响到哪些人？我觉得他其实对于郑运鹏的影响并不是那么的大了。因为他会吸收的真的就是讨厌郑运鹏、讨厌民进党的这些票。那讨厌民进党、讨厌执政党的这些票，其实他的选项真的是比较多，包括了可以选张善政，包括了可以选赖香伶，包括了可以选郑宝清。那所以郑宝清的目标群其实就我觉得就是要跟比较多人去竞争啊。那也因此他到底会吸到谁的票？他吸不到绿的票，因为呢对于绿营的选民来说，这个是长期以来的经验来验证，任何脱离民进党出去自己选的人，引起的愤慨度会非常非常的高，而愤慨度高反而构成了凝聚在郑运鹏底下的那个凝聚力更高，也就是他的投票意愿会加深、加强、加倍。哎、欸，那这样子的话，其实对于郑宝清来说，你想要吸绿的票的话，恐怕是难度会倍增啦。所以真的不要相信在围绕在你旁边的李正浩的大哥、二哥跟三哥，也就是吴子嘉什么什么这些人啊，就是说我觉得他们吴子嘉、黄伟汉跟那个朱学恒，对他的三位哥哥，我觉得围绕在郑宝清旁边，可能就是一路怂恿，促使郑宝清往这条路上去走，我觉得其实捡不到太多便宜。其实现在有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哈，郑宝清宣布参选，很多人第一时间反应说啊，完了，影响到郑运鹏。可是仔细一想，好像不这么一回事哦。所以我请到嘉良哦，郑宝清复制黄珊珊模式，就是民众党把赖香伶换掉，然后郑宝清用无党籍，但是得到民众党的支持哈。这个是郭正亮来讲，也是比照黄珊珊模式，就是用无党籍的名义，但是接受民众党的支持跟加油哈。所以嘉良你怎么看郑宝清的参选到底在桃园目前就你在地方上看到哈，是哪个阵营比较紧张？其实当然民进党的支持者是很生气啦，但也因为越生气就越凝聚，甚至哈看到群组里面讲了很多以前郑宝清前辈的黑历史，那时候我们就不谈哈。那我刚补充一个刚刚讲的所谓他师出无名，为什么呢？他说这一次的征召叫做没有公开，叫做密室，叫做私下协商，叫做不民主。那2020年郑宝清委员代表民进党在桃园区选立委，当时我们有办初选哦，我们是真的有办初选，郑宝清委员登记了，我们在地有一个范刚祥，当时他议员不选，他选立委，范刚祥律师也登记了，可是这个初选没有走到最后，这个初选没有，因为他们两个后来觉得宝清找了范律师说，哎，这个初选打到最后，大家如果刀刀见骨，未来这个大选也不好选，对，不然这样子啦，我们私下做个民调，谁输谁退选，好不好？范律师也真的很有风度，好啊，那我们就私下做个民调，反正参选人登记截止就只有你跟我嘛，我们两个人讲好就好了。后来当时还在总统初选哦，民进党内总统初选哦，那他们也就私下做了民调，民调的最后结果，
第一天是郑宝清委员哦大赢，赢的幅度有点多。第二天赢的幅度稍微小了一点，但总的结果就是范刚强律师小输。范强律师马上脸书宣布他退选，他退出这一次的立法委员初选，他支持郑宝清委员。那请问这个民不民主？这个是不是私下协商？这个黑不黑箱？你赢了就不黑箱啊，然后你输了就是黑箱。我觉得这个对民党支持者是完全没办法接受，因为这事情桃园大家都知道啊，大家都知道范刚祥律师很有风度，接受你的私下协商，两个人做了民调，那今天你竟然可以翻脸不认。我以前在组织部，因为我们这征召过程其实都有一定的程序，对，选对会不可能没有拿过民调给你看，一定有，一定有让你看过我们几次评估下来民调最后谁最有胜算。所以今天郑宝清委员批评这个事情，其实让民党支持者在地方是很愤慨，因为民党没有这种的不民主了。那当然，我这几天因为我们地方都有这个庙会嘛，哈，我看到赖香伶委员其实也还是在跑行程，他并没有看起来是并没有接受这个妥协方案呐、但是我认为在地方来讲，现在郑宝清委员毕竟在前参选过整个桃园大选区市的那种那个立法委员选举，所以他当然有过去他的组织票、他的人情票，哦，那些人情的那个关系，可是那里面也不是都绿的啊。那他人情票、他的家族、他的亲戚里面也有蓝有绿啊。好、哦，在南桃园、杨梅、中立、龙潭都有他的亲戚，他里面过去也不是都绿的支持者，所以我认为这一次郑宝清委员的参选，的确我们没有，我看起来对地方哦，民党没有冲击。反而大家是更加凝聚，啊，看起来是各个刚刚师爷讲没错，就是他现在反而是蓝白阵营里面又多了一个选择了。蓝白阵营里面讨厌民进党、讨厌郑运鹏或者这个不认同蔡英文总统执政的这些选票啊，反而就是在这三个人撒卡都，所以绿营现那个桃园没，其实不太算四卡都啦，因为另外三卡都是在蓝白阵营里面了。所以算是两卡。两卡都。其实你看这个李正浩的大哥吴子嘉哈，惊人预测，他说这人民调会下滑，他这人讲的就赖香伶嘛，所以，这个资深你有没有觉得很有趣？就是说，郑宝清出身民进党，对不对？他出来参选，照理说应该对民进党的影响最大。可是现在我们看了好多人的分析，都认为说赖香伶受到，就是民众党的赖香伶受到影响最大。怎么会这样？他郑宝清他又不是去抢民众党的票啊。基本上四个字了，师出无名了。好，刚刚前面其实不管时期也好，嘉良也好，都其实讲到说，郑宝清认为他觉得他民调领先，可是两次内部的民调看起来郑宝清是落后的。我自己有用学者的身份帮忙看这个民进党内部民调委员会的一些相关的民调的规范跟做那个整个的流程，那个是非常严谨的。否则你会看，我举一个例子叫那个高雄那个高敏玲，他只输0.01%，对对，就输了，就是输。对，为什么？因为我整个民调的过程是严谨的。0.01%，其实大概在其实你多两通电话，对，多两三通电话你就赢了。对，没错，他就认输。为什么？这是民进党本来长期以来坚持那个叫做价值，就是我遵守整个游戏规则的民主规范。直辖市市长要征召，征召里面刚才提到一定会做滚动式的民调来判断，民进党不会去征召一个不会赢的人嘛。一定是想说，我一定想要极大化那个可能赢的状况，那个过程才会有这样子人选的过程。而且，其实最后我说为什么师出无名四个字，是因为，最后如果照周文山市长所讲的，到了最后的关头，他还去讲说愿意再做一次，这最后没有做了，因为郑宝清说不符合他想要的公平、公正、公开。我的选公哦，什么叫做公平、公正、公开的民调啦，这才是郑宝清想要，他最后拒绝了嘛，没做嘛。那这其实我觉得那个没做就已经是表明了执意要出来选，所以我师出无名，名不正言不顺的结果，你就刚刚讲，反而是凝聚了绿营的团结者。刚刚嘉良讲那个三卡都也是我想讲的，就是说事实上这几天的媒体哦，特别是以刚刚讲李正浩大哥吴子嘉为首的，他说这在形成那个桃园四卡都，我说桃园没有四卡都这件事情啦。基本上你就是把一群桃园民进党人多了一个选择，然后变成那三个人杀来杀去，那因为国民党长期来桃园还是有根基嘛，所以张善政还是老大嘛，那变成是赖香伶跟这个郑宝清之间在做所谓的弃保的动作，就是到底是弃赖保这个郑还是弃郑保赖的一个过程。那这个过程当然我觉得就以柯文哲的角度来讲，他觉得都无所谓，为什么？因为他觉得不管是谁，反正这一块最后可能都是我柯文哲民众党要吸收，所以他的算盘可能是啊，你可以差啊，差到熊不要，你去得拢许花，
哦，但是我说有意思说，其实郑宝金的出来的结果，为什么赖香伶受伤最大？就是那个弃保中间是在蓝金的非绿营的沙卡都里面去发生的。嗯哼，这个的结果就是看我们看到在这个这个所谓登记提名之前，哦，在登记之前，嗯哼，最后会不会出现这个郑宝清跟赖香伶整合？我个人认为难度很高。嗯哼，但是就算没有整合，你还是在那个蓝营的区块里面去分选票。嗯，分选票的结果不但对这个郑运鹏没有影响，那个危机感是会起来的。嗯，我想，欸，糟糕了。不过我今天听到一个说法还蛮新鲜的，就是说如果张善政真的选不下去的话，哈，就郑宝清跟郑宝清，所以，欸，这个人变成工具人呢，欸，一回守游击，一回守内野，还可以守三垒，必要的时候还可以当投手啊，他代表他是蓝白大共识。对，蓝白大共识。我要帮我大哥吴子嘉讲话，我直接问他赖大哥，你搞郑宝清不寄托啊？你这样压力不大了？他说没有啦，我要撤了，我现在就开始撤。我说你要撤，你把他拱出来，你要撤。哦，对啊，我再怎么搞也搞不到像上周六这样规模，所以我不会管他了。郑宝清被丢包，郑宝清被丢包这一件事，我们仔细看。那第二件事情，我昨天跟国民党就讲黄靖平啊，我跟靖平大哥同台，嗯，他讲的论述我真的听不懂，因为他讲了很多，那结论就是说郑宝清会拉到很多这个民进党的票，嗯，然后拉不到国民党的票，嗯，我觉得怎么看都很怪，因为你要看郑宝清现在身边的人都是蓝营的意见领袖。郑宝清去的电视台或电视，嗯，都是蓝营支持者喜欢看的电视台跟电视，嗯，那郑宝清讲出来的话都是在骂民进党，嗯，那如果这样的人可以拉到民进党支持者的票，那就表示这个人不是民进党支持者啊，我觉得就表示这个人已经是国民党的支持者，嗯，或是民众党支持者吧，对不对？我觉得这会有个基本的逻辑嘛，就是这是一块，嗯，就是说你从郑宝清现在整个路线看起来，我真的不觉得他会拉到任何一张民进党支持者的票，嗯嗯嗯，这是一块，嗯。那另外一块，你说他有没有既定的组织票？确实啦，农田水利会如果是四年前，我认为会有，嗯。可是问题是，其实农田水利会从这个一般选举就民间社团改为官派，有个很重要，就是说我们不希望农田水利会这种国家的资产掌握在地方铁道卡的手里，嗯。对，简单讲，在这种资源的分配下，我们希望少一点就是私人绑桩的因素，多一点公家基于大局来去做分配，所以才把农田水利会会长改官派。但黄金发当然是很不开心的，啊，因为他原本是桃园农田水利会会长，后来官派就不是派他。可是四年之后，他们你要知道，这些人的组织运作都来自于资源的分配，可以让他们组织得以运作。可这四年以来，资源没了。你组织还能运作到哪里？坦白讲，我很怀疑。嗯，再加上郑文灿市长在农田水利会这一块其实琢磨蛮深的，我不太能讲琢磨多，但是真的琢磨蛮深的。所以我不认为组织盘能够多。你说一千票、两千票，我觉得差不多。嗯，那郑宝清这样的盘出来，如果强曝光下去，会拉到很多讨厌民进党的票。我承认。嗯，而这本来就不会投给郑运鹏啊，是，嗯嗯，对不对？这些人本来他的选项就是张善政或者是赖香伶啊。那这跟民进党大局没有影响嘛，所以我觉得整个局看起来，我比较能够接受的说法是，对于国民党影响会比较大。不过郑宝清现在担心是钱的问题哦，因为我刚刚看四超贸易在讲说，你那个网军的钱呢，二十四号尾款要付，到现在没有付哈，那个那家公司已经快受不了了。另外一个跟钱有关，我请教嘉良，因为你了解他，因为郑宝清那天提了一个哇，听起来了不起的政见哈，桃园以后年轻人买房子，投期款政府来付，害我都想迁去桃园了。你又不年轻，有可能吗？其实，宝清委员在桃园选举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哦，就是他常常会开支票，他开的支票都非常的大张。像他选那個、之前，他要争取民进党征召他选他那个征召他当选桃园市长的时候，他挂了好多布条，嗯，他挂的布条都是他这个从中央争取了3000亿、5000亿、6000亿的那个补助到桃园来。那其实大家现在选民其实都很聪明啦，他不会觉得说你单一一个立委，然后告诉我说整个全桃园，哎，3000亿、6000亿，那个是我桃园的总预算才多少？你们才1000多亿吗？对啊，几乎每年的总预算都你争取的。嗯，那当然像这个，大家也会觉得很扯啦，听起来是很觉得很心动哇，自备款哈啊，然后那个由政府来处理，但他没有想到这个。
你一个地方的容积不是你桃园市政府可以自己完全决定的。你举例说，我这本来盖八楼，我直接给你多盖两层楼，一层楼是政府的，一层楼是给建商让他多一个裁员，促进他的动机。问题是这整个容积，整个都市开发还要从配合中央的法令，对，怎么可能你自己当个市长自己决定就这个地方可以盖几层楼就盖几层楼？所以其实这个也是一个空头支票。那为什么会有用？它就是会一直到处这样开支票，让人家觉得他可以他行。可是问题是你刚刚不管从画面上看到他陪着他跑的这个议员候选人，或者他宣布参选那一天晚上到现场的那些无党籍参选人，他的背景都是什么？要么就是国民党用无党籍选，要么本来就是民众党的议员候选人啊，退出民党啊，用无党籍选啊。所以现在看起来分裂的是民众党，因为民众党的议员候选人有的跟着他跑，有的跟着赖香伶跑，国民党的议员候选人虽然没挂国民党籍，有的也跟着他跑，所以你说他会不会拿不拿到民党的票？他刚刚那个画面，你甚至还有以前是代表新党参选过议员的，你说他身边围的都是这些极蓝的候选人，对于民进党支持者，这根本是票房毒药，不可能有任何吸引力啊。好，那等一下呢，下一段我们回来看台北市的民调，因为最近包含友台跟放眼都公布了民调，两个民调的数字领先的顺序不完全一样，但是沙卡都的局势非常的清楚。我们先休息一下。好，我们接下来关心台北市长的选举哈。那今天早上呢，因为我们知道选举的人大概菜市场是必去的，今天我们看到陈时中、黄珊珊都到菜市场去拜票，大家来拼人气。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画面。民进党台北市长参选人陈时中就出现在万华鱼市拍卖场。如果现在有问题就现在来解决，如果未来还有问题，那未来我们一起来解决。特地到广播中心对摊贩们喊话抢攻疫情票，陈时中锁定万华区积极走访，天还没亮就开工，不到两周频繁走访，一张选票都不能少。对手黄珊珊也从内湖大本营起跑，还送了一个蒜头特别写了一个刀票当选。在这里比较胖现在都瘦了。看到摊商先来一个热情拥抱，黄珊珊展现在第六连霸议员雄厚基层实力。根据 TVBS 最新民调显示，蒋万安依然以36%稳坐第一，黄珊珊落后10%，以26%紧追在后，陈时中23%排名第三。北市萨卡都民调要抢第一，政策聚焦社宅都更也不能输。黄珊珊先是批陈时中政策给钱降租会破产，陈时中则反呛将本求利，双方直球对决不相让。我觉得如果是这样的方式才叫做短视近利，只是眼前选举的红利，争取选票的红利，然后不去看将来社宅长期管理维护然后相关的配套。我觉得中央应该先道歉吧，他们到底盖了多少社宅。开战居住正义，陈时中、黄珊珊吵得火热，两人在市场拜票拔庄，一场接一场，要稳固基层声势。三立新闻黄新成、廖美君台报道。好，我们先来看一下 TVBS 的民调哈，基本上它是从这个去年的这个已经两年前，2019年4月15号开始做哈，这个没什么参考价值，因为太久了哈。我们看最近两次，今年6月24号，蒋万安39，黄珊珊24，陈时中18，好，8月26号最新的民调，陈时中从18变成23，黄珊珊从24变成26，蒋万安39掉到36，但是呢还领先10%哈，所以明显这看起来蒋万安真稳嘛，没问题啊，赢10%呢。不过看这个趋势哦，老蒋你安尼看一共目前大概领先10%，可是我看如果从9月18蒋万安的民调是在最高50%，他是一路一直在趋势是往下。他从9/18一路到8月26，整个趋势从50%降到36%，然后黄珊珊是一路从9%往上升到26%。如果照这趋势的话，如果照趋势，我说纯粹就数据来讲，趋势不变的话，那这趋势下去，
那有可能出现，是有可能追过去哦，是有可能交叉、啊嗯，所以这是警讯啊。嗯，那当然陈时中的民调比较起起伏伏嘛，他最后宣布参选的时间相对是比较晚的、啊，可是我觉得这民调看到两个危机点了、啊。嗯，第一个，姑且不论蒋万安现在还是领先，可是他的民调是整体趋势往下走的。对，就说是不是说在之前在上半年的时候宣布参选，就等于他的天花板。他如果去打破这个天花板，就是说，当然他公布了很多政策，包括体育政策、最近的那个育儿政策，这些都包括交通政策都有公布。可是这些政策要人家有感，会有亮点嘛？你要有亮点，说对候选人，老实讲就是这样了、啊，卖的不是卖个人、卖团队，是卖台北未来的愿景。然后提出本梦比，说啊，我基于一个台北市民，未来台北市会怎么样？未来台北市的四年甚至八年会怎么样？这个是让人家觉得说要投票给你的动力了。我觉得目前政见看起来都有做了功课，可是相对它的亮点的亮度，我认为是不足了、嗯。如果是亮度足的话，它就第一个趋势为什么往下？第二个，它在年轻人20到29岁、30到39岁两个下降的幅度都很大、欸，两个都降13%。对，我看到这，你看到这行字，你不会胆战心惊吗？对我们来讲，因为毕竟蒋万安是我们的母鸡啊，母鸡强，小鸡才会强啊。对，母鸡相对弱的话，小鸡就会弱啊。我们一直团队在思考说，蒋万安明明是三个候选人里面啊，当然有其他候选人啦、啊，可是主要的三个候选人里面，相对最年轻的，可是他在年轻人支持度相对就是最低的，这一定有什么问题或有什么矛盾嘛？所以在未来90天里面，这个不去做修正的话，这场选战就会不好打。所以针对两个趋势，就是说，第一个民调持续往下滑，怎么去止跌？第二个在吸引年轻人认同的部分，除了育儿津贴提出来之外，包括住宅政策，就是说租金贴补，蒋万安是认为说，两胎三胎多生子女的部分，租金降的比率比较高嘛。那跟那个跟陈时中说所有的租金都下降，这个相比是有差异性的、啊。可是这些政策提出来的时候，可不可以争取年轻人认同？我觉得关键是这样，所以两个，第一个整体民调下滑，第二个年轻人认同度怎么去拉抬，这两个必须要把它补强起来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年轻人支持度里面哈，39岁以下哈。蒋万安一个是28，哦，这个很惨，30到39岁，他的支持度只有17%，哎、欸，很惨哎、欸。陈时中是33%跟25%，黄珊珊是33%跟47%，哦，黄珊珊在30到39岁这个支持度非常的高，哦、高达47%，这个还蛮吓人的哦。那蒋万安反而是在大概在差不多50岁以上，他是有比较有优势哈，这个是 TVBS 的民调。那接下来看，这是放眼哈，今天公布放眼这个民调比较特别的地方是在于说，他一半是打市话，另外一半是打手机。那我们知道哈，现在很多大概50岁以下的很多家里大概没有市话，都只有手机而已哈，所以。手机的话对于年轻人的采样的准确度会稍微高一点，接触率会高一点哈。放眼的民调，陈时中26.3%。蒋万安25.8%，黄珊珊24%，基本上三个人是平手的局面。看好度的部分，陈时中32.6%，蒋万安26.8%，黄珊珊14.8%。所以我请教苏培，综合这两家的民调，其实我们不管他的领先顺序哈，但是有一个态势很明显，就是沙卡都显然是非常稳定的，沙卡都的状况已经出现了啊。是，这沙卡都在年底。台北市长的选举看来就已经这个成型了啦齁、那在民进党的阵营里面，陈时中的在各个年龄层的得票率的状况其实是平均的齁、他在各个年龄层的时候各有他的自己的支持度，但蒋万安跟黄珊珊就互相的完全切掉了，年长者比较支持蒋万安，年轻的比较支持黄珊珊，而这一群人可能就是都是支持蓝营的，他可能不会支持绿营、但他因为蓝营的年轻人他没有办法投给蒋万安，所以他只好支持黄珊珊、那年长的这个国民党的支持者，因为黄珊珊支持柯文哲把这个敬老金删掉，所以很气愤，所以这些人也不可能支持黄珊珊，所以整个蓝营的部分就分成两块啦。不过我觉得 TVBS 的这个民调真的是还蛮有趣的啦齁，因为他六月份的时候做的这个民调，陈时中的支持度只有18%，然后这个两个月后
变成涨了5%。嗯，那这当中，其实我觉得，当然 TVBS 有他自己的机构效应啊。嗯，我自己是在认为说，为什么这两个月哦，陈时中会这样子的成长成5%？我认为是6月24号那时候做18%，这已经这失常了。失真啊，对民进党来讲，民进党再怎样，在台北市的支持度都不可能到18%。对，所以我觉得他有这个回修的状况啊，这个跟过去他在做这个2000年做总统大选的时候 ，TVBS 在做这个蔡英文跟韩国瑜的民调的时候，也曾经有这样的状况，原本都还是韩国瑜赢蔡英文。后来慢慢的一直修正，一直修正，一直修正，修正到选前的时候才开始恢复成比较正常一点啊。吼，不过这个陈时中有讲啦，就是说这个民调对他来讲其实都是参考，都是参考。他也希望就是说，民进党的支持者能够在最后再帮他加一把劲。那另外这个 TVBS 的民调有一个非常有趣的地方，就是说，蒋万安的民调往下。从去年的50%到现在已经变36%，那国民党自己有没有这样子的危机？有没有警示？为什么在这所有的过程当中，去年9月18号蒋万安能够有50%的支持度，代表年轻人也都支持蒋万安？嗯，在这一年过程当中，为什么年轻人不支持蒋万安，反而支持黄珊珊？我觉得国民党自己要去讲一下。那刚刚明贤议员有讲啊，包括蒋万安也提出很多的这个年轻人的政策啊，包含育儿政策啊，包含交通政策啊。你知道他交通政策提出什么？预约公车哎、欸，座位。对啊，预约公车啊，这少年人想讲你，拜托你一定无坐过公车。我逐天上班的人，我都知影讲你这预约公车一定不可行。嗯哼。所以为什么年轻人对于蒋万安没有办法支持嘛？因为你就是个草包，你就是一个长得非常好看的草包，你提出来的政见连你自己都没有办法帮你护航，你这预约公车这件事情就好了嘛。你到现在有讲如何执行吗？从你提出一个月前，3个礼拜前提出到现在，大家打你脸，提出很多质疑之后，蒋万安有提出一个执行方式没有？他反而是逃避所有的询问，他就干脆没有这回事。还有之前什么青营共居啊，被黄珊珊打脸之后，他也不敢再提啊。所以对年轻人，你知道，蒋万安现在支持度最低的这两个族群，其实跟他年龄相差是最近的，没错，蒋万安43，一条戏的归回，你40几岁的人没有办法支持你，代表你没有办法替他们代言，所以我觉得蒋万安自己有自己的问题啦。那对民进党来讲，民进党的支持者当然就是说，我们现在还是要努力的去说服大家啦。那是不是我们在大安文山能够像这个 TVBS 的民调一样，我们能够重冠10%，我觉得非常有可能，因为我们民进党这一次在大安文山提了5个议员，哦，在5个议员跟这个陈时中的见面会里面，其实我告诉你，大家的踊跃程度确实这是令我们讶异，跟相对的4年前那是完全的天差地别，哦，过去4年前我们还有民进党很多的支持者，因为不想让丁守中，不想让国民党当选，所以我们有一些支持者把票投给这个支持柯文哲，但现在几乎都已经回流。那这样子的状况底下，其实我们把自己的票够安，那我认为疫情越来越和缓，对于陈时中也会有帮助。还有陈时中，你看他这两三个礼拜，跟很多的年轻人有互动，其实不会有蒋万安这种政策提出来打脸，自己打脸，自己没有办法讲，我为什么去到那个地方跟年轻人去跳街舞？我为什么去到那个地方去跟这个友善这个性别的朋友一起互动，一起喝酒？陈时中不会讲不出一个所以来，他为什么到那边去？他为什么做这一件事情？陈时中不会。可是所有的蒋万安会不会有这样问题？有呢，他去到那边，连去慈圣宫。吃个小吃都会让人家觉得他这个无魂无体啦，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蒋万安自己现在遇到的很大的问题。好，那蒋万安的民调目前看起来没有拉开，所以最后是不是只剩下弃保这一招呢？我们广告之后回来继续讨论。
好，我们刚刚看到台北市长的选情哈，其实大概沙卡都的局面相当的稳定哦，所以到现在为止，现在没有人敢讲说他一定会赢。那最近突然呢，这个所谓的弃保的声音就出现了哈，黄珊珊就很生气啊哈，他说这个为什么国民党在操作弃保呢？就是因为呢，国民党找不到说服支持者投蒋万安的理由。好，然后陈时中呢，则是一贯的哈，四两拨千斤，他说啊。蒋万安的选票一定会受黄珊珊的影响流失啊，所以陈时中有没有否认说有没有可能出现弃保？显然他也没讲啊，但是其实大家心里有数。可是所以郑浩你怎么看？第一个，台北市今年会有很明显的弃保吗？第二个，如果最后是弃保出现的话，那谁弃谁保谁？我觉得第一件事，我觉得黄珊珊不用那么生气嘛，他可以喊弃蒋保黄啊。谁说一定是弃黄保蒋？哎、欸，对啊，因为现在沙卡都正三角形呢、欸，放眼的民调是26、25跟24、欸，就几乎平手，几乎平手。而且放眼民调，我坦白讲，我私底下觉得比较信的原因是，最近的民调都遇到一个状况，就是打私人电话根本不准。对，你就算把年轻人好不容易通年轻人接到。加权100%还是不准，嗯哼，因为我现在认识年轻人打私人电话是根本找不到，不要讲年轻人，我这种快迈入中年的，我这么打私人电话找不到啊，嗯，只能打手机找到，我就那么简单，嗯哼，所以放眼是50手机50室内电话，我觉得它会比较逼近真实，那这太学术，我讲，那好，你现在是26、25、24，就说陈时中26，蒋万安25，黄珊珊24的时候。蓝营谁说一定要弃黄保蒋？不一定呢、欸。嗯，他们最后弃保出来，结果就是谁可以帮我修理民进党，我就弃保谁。嗯，对，我就保那个人嘛。可看起来蒋万安在修理民进党这件事情是不在行的嘛？可能是个性使然，可能是战略设定使然。所以我第一件，我认为黄珊珊不用这么生气。嗯，大胆的喊出弃蒋保黄，我会支持你，这是第一件事。第二件事情，我觉得蒋万安这里一定在操作弃保，而且很明显、嗯，因为还记得上礼拜我们就讨论过。蒋万莫名其妙讲出一个大卫大战歌利亚的典故、嗯，我也看不懂。大卫大战歌利亚，我在节目也讲，就是个矮子大战一个大巨人。对，他其实在暗示他就是个矮子，然后他承受是巨人嘛、嗯，有钱有势，所以他塑造可怜的形象。我那时候听不懂，可是这一周联系同一个记者，很优秀跑国民党的风传媒有两个独家，一个独家讲港湖陈时中第一名，对，然后呢，第二个独家讲说蒋万募款状况不佳，嗯哼，对不对？可是你看到、哦、当港他那篇报道写出港湖陈时中第一名的时候呢，马上蒋万安在内湖的后援会就成立，嗯哼，然后明贤哥就喊出内湖赢台北就赢，嗯，对不对？这个节奏感多好，就是我觉得已经在塑造这种就是悲情，然后落后，然后要这个大家国民党的支持的这种形象，可我觉得非常非常不对。蒋万安在现在操作弃保本身就是一个笑话，为什么？因为蒋万安是从50%哎，对啊，他是从50%。打到现在，在现在打到剩36%，塑造自己可怜形象的这个行为本身就很可怜，你们听懂？有点像绕口令。可是一个刚出来是50%，所有人都认为他出来躺着选就会选上人，在还有97天的时候，开始诉诸悲情牌，说我是矮子，说我在内湖输，说我募不到钱。我认为这并不是个好策略嘛，就那么简单，这是一块。那另外一块陈时中部分哦，我觉得陈时中很有趣。陈时中，我认为他的利空已经出尽了。什么叫利空出尽？我必须要讲，陈时中的选战的技术很好，和前面包含论文案、包含数位中心法、包含台南杀价，其实坦白讲，跟陈时中都没有关系，也没有人在讲疫情的嘛，对不对？都跟陈时中没有关系。可问题是，这些都是民进党的包袱。可这些利空出尽的时候，慢慢陈时中的选战，我认为会上轨道。上轨道原因是我发现他有好几个轴并进，有议题，有行程，有组织，而且有先进的议题。